因为流量气球一事，布林肯访华行程被无限期的推迟。眼看访华无望，布林肯的专机就围绕中国飞行，开始访问中国周边的3国。这一行为让俄罗斯感到了不对劲，紧急发出提醒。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报道，布林肯最近开启了中亚之行，除了出席中亚5国加美国的部长级会谈之外，还将访问乌兹别克斯坦、哈萨克斯坦以及印度这3个国家。布林肯的行程确定之后，俄罗斯副外长加卢金就紧急发出提醒称，美国为了拉拢中亚各国，很有可能许诺一些短期红利，为了煽动反俄主义，还有可能控制部分组织和媒体，要求这些国家加入制裁俄罗斯的队伍，企图让俄罗斯成为中亚的敌人。加卢金突然拉响警报，显然是希望中亚各国能在与美欧等国家接触的时候保持谨慎，不要破坏地区稳定。不难看出，俄罗斯对布林肯的访问十分警惕。那现在有一个问题摆在我们的面前：为什么布林肯访问其他国家时，俄罗斯这么紧张呢？这3个国家到底有什么值得俄罗斯高度戒备呢？其实俄罗斯这一反应并不难理解，甚至可以说中国也应该保持警惕。从地缘政治的角度来说，哈萨克斯坦和乌兹别克斯坦都是中亚地区，而这里一直被俄罗斯视为是自己的地盘。美国突然插手，这无疑让俄罗斯嗅到了危险的信号，所以保持警惕实在是太正常不过了。而对于中国来说，哈乌2国同样重要，因为这2个国家是中国陆上丝绸之路的重要节点，更是中国重要的能源引进地之一。如果哈乌2国在布林肯拉拢下倒向美国，那势必对中国造成巨大的负面影响。中国现代国际关系研究院研究员许涛认为，中亚国家在乌克兰危机爆发之后，普遍对主权安全产生了焦虑。布林肯此行很有可能通过许诺支持中亚国家独立、主权和领土完整，进而帮助中亚国家脱离对中俄的经济依赖。更重要的是，这样一来就能封堵中俄和中亚国家发展关系的渠道。其中，印度更是能单独拿出来说一说。印度是美国印太战略的核心环节。近年来，美国更是大力度拉拢印度，而印度得到了美国的撑腰，更是与中国在边境爆发冲突。所以说，布林肯访问这3个国家，针对中俄的意味不言而喻。那布林肯的访问真能对中俄的布局造成实质性的影响吗？那倒也未必。要知道，从地理位置上来说，中俄占据绝对优势，美国天长路远，就算许诺的天花乱坠，也很难让他们在第一时间对中俄翻脸。而且美西方和中亚各国的价值观也相差得甚远，认知上的矛盾在短时间内是无法彻底解决的。所以对中俄来说，只要保持自己的态度即可，相信中亚各国心里明白，到底谁才是靠得住的经济合作伙伴。好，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我们下期再见。